大家好，我是小芳，今天来我奶奶家了。我奶奶今天上午出门了，把我找来了，让我给看会儿家，领大家看看我奶奶养的小兔去。现在已经出窝了。小兔，这嘚瑟，这是新出窝的那个，刚满月。你说，哎，画圈儿呢？把放这吧。去吧，玩去吧。这大杏儿再有一个月应该能吃了。姐应该还没少长，去把鸡蛋跟鹅蛋给它捡出来去。这活儿，要不说活儿多，一点都活儿。今天咱俩任务都干就来的，下蛋了吗？还把蛋埋上了，哎呀，下俩呢。出来，大鹅蛋多干净啊！个头还不小。媳妇儿，嗯，最近干大买卖，敢干不？啥事儿啊？趁着奶酒软件把奶酒摊子给拆了。你干啥呢？作死呢？老太太不急了啊？奶不他好喝酒吗？我给他摊了，让他找不着，他猪回来有啥反应？可以啊，你来藏吧啊，这事儿我知不道啊，我都装知不道。你别再给弄打了，弄打了就是蹲地了。那打不？我给躺这儿。中了。咋看？看着吗？看不着。还是你能耐。问问奶，这该12点了，回来吧。奶，还回来吧，中午。回去，大家忙活看家吧，我在八点多回去。哦，中午回来慢点得了啊。哎。嗯。要不我搁把韭菜去吧，院里先吃的。烙点馅饼吃吧。烙馅饼也中啊，炒吃都行。走。走。韭菜炒肉片。吃完就滚蛋。那是烙饼炒鸡蛋啊，吃完就滚蛋。回来了呀。回来了。哎，哪回来了？嗯，干韭菜干啥呀？做饭呢。我买饭了，你瞅瞅。啊。买饭了，买饭了，咋着？买烙饼。哎，这干啥来着？我没拉线儿啊。咋样啊？这个刚抽人，八线还没一批呢，反正都算打人抽了。不管饭？那先那个吃人家喝人家不好，吃人家嘴短，拿人家手短，连妥了喝喜酒还不管。喝。哎，说顺口溜了。哥们，咱们那啥也别弄了，都吃点这个得了。你要让大火腿一的卷烙饼豆片不随便吃。快整快整啊。快整咱垫吧垫吧先吃饱了。那再吃吧。哎。接着饭省事儿哈。弄开了咱们喝点啊，我拿酒去。哎，我这酒呢，那我长期搁这儿搁这酒坛子上咋弄没了呢？啊！我这酒上哪去了？还没个腿儿呢呀！你瞅瞅，你记差了吧？你瞎说呢！我血可以传差喽，我酒多点也差不了。我活着眼儿我也摸着是这地方，长期搁这儿搁着。哎呀，奶，你那酒好让豪郎拉了去了。哎呀，那多大大豪郎子呀！这回老太太完了，这没有酒我咋走道啊？我呀。中了吧，下回呀，永远不让你们俩看家了。你上被窝的时候去，我看那个花郎躲被窝了，瞅瞅在被窝里有吗？哎呀，那甭说，花郎子结了没？花郎子你都看着了，我被窝哪有啊？你瞅瞅，你瞅瞅啊，没有，找不着，找找，那上哪找去呀？那用了我还翻被窝啊？不行。瞧瞧哪有？没有。来，你看瞅那柜里有吗？柜里头也没有啊。你那这没有，你瞅瞅吧。哪有啊？你那个叫我东找西找的，你玩我呢吗？你小王八蛋儿，甭说你玩我了，你猜了个我。我早都知道了，我这么一听，俩人看家，正打这个丢了。当官的打印丢了，你还想当官吧？
你是不是耍我呢？是不是你给我藏了？我没藏。你真没藏啊？没有。你说真的？没藏，啥话不给你？你要真没藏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要没酒，我咋喝呀？我也没法活了，让我咋弄啊？让你开会儿家，我的大酒单子都没有了。哎呀，我的妈！我的天儿！哎，我在这儿呢，在哪儿啊？你要哪个？你给我干啥？谁得给我开呀？哎，我当真服您了吗？我惹不起您。你这女的不光是年轻上岁数，都是一哭二闹三上吊哈。我给你，快点，给我找住了，这是啊。那你谁给我抬了？你成天耍我呀！我出这么大会儿，我本分我这怪累腾的，你还又耍我一阵子呀？你真找修理了你呀？快给你，快抱着！快抱什么？这是我的宝贝。我不哭了。那我哭啥？给我找酒来了。给我打酒掌来，我都笑。哎呦我的妈呀！顺便让我奶奶帮一个网友刷美。哎，又来买了吧？又来买了吧？给，这那豆泡的吧？啊，这是。你看看，看看。小米棒子干，呵，豆饭呢？再来个大吧。哎呦，我的啥呀？可以吗？这个是留着是蒸棒面饽饽头吃。麦汁这是啥吧？这不是麦子米吗？这哪是麦子米，这是咱们蒸馒头的荞麦。荞麦哟。嗯。这今儿送这礼可以，我挺满意。还有买卖呢？哎呀，不是白吃啊。哎呀，要不你这也还说媒呢？你这也不想闲着呀？三十年老媒人，这次让人当的够够的啊。没够。当不够啊？当不够。这回一个河北省的网友想托您说媒啊，那个我把条件给您念念啊。他是41岁，丧偶了，有一个男孩，自己有房产，身高1米63，体重120斤，欲找一位年龄50以外、性格开朗、对人体贴、诚实的男士为伴。回来让你看看照片啊。这位阿姨，求您帮忙，这是经过人家允许啊，可以那个给大伙看看。她是一名护士，女护士，都是41岁了。那个老公就是去世了，有一个男孩目前。我一瞅那相片吧，你看40多岁吧，我瞅人家还不显老，长得还挺面嫩，保养的真叫好。那都要啥条件呢？他要求也没死白咧说，他说一切皆可商量，而且人家是名职工，可以自己养活自己，而且还有自己有房产，他都想找一个诚实的，是诚心诚意的，想跟着那个为伴的。哎呀，这要求可真不高啊！我说30多年的那个当这媒人，我可没听着这么那个低的个条件呢。要是这么高的条件呢，我看着好找。一个是我看着他都是要为了孩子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人家都是我看着要人家挺善的。那你说他有别的啥要求吗？要彩礼啥的？这倒没说。可以，条件不高。我看着这样啊，你先给登记上吧，我给那个慢慢搜索，多少人找着呢。多少让他们再给回话，尽量的得给人找好的，不能让人家娘俩受屈。大家听着，我这老太说对不对呀？不能让人家娘俩受屈。